各位，我今天要徒步4个小时去拍一棵树，疯不疯狂？因为那棵树真的很美，我们得爬升1000米的海拔到上面。我现在在哈巴雪山，那棵树呢，就在哈巴雪山的黑海的旁边。我们必须就得这2天去，因为这棵树1年只有1个星期的最佳的观赏时间。它是什么树呢？它为什么长在那个位置呢？带你们去一探究竟。你看，他还给我安排了骡子。我总是需要骡子的人，我徒步就可以。走，冲！生完孩子之后，这么高强度的徒步还是第一次。骑上骡子真的是为了节约时间，保存体力，不然我们今天估计是拍不到这棵树的。因为向导告诉我们，骑在骡子上完全不停下来的走，都得走上3到4个小时才能到达，而且要在天黑之前下山，下山还得3个小时，给我们拍摄的时间非常的有限。所以3头骡子，2头抬着我们，1头抬着我们的设备，骡不停蹄的前进。他们有名字吗？他叫姜母，加姆，那个叫啥哥？这一路上基本都是向上攀登的，而且几天的雨水让路非常的泥泞。我真的很佩服骡子，这么泥泞、这么烂的路还可以那么稳。但第一次骑骡子的我还是不够放松，屁股疼、手疼、腿酸，这辛苦度一点都不亚于步行。这一路会经过2个牧场，骡子休息一下，我们也下来走一走，放松放松筋骨。哦，好美啊！你看，起雾了，仙境一样的感觉。我们追慕过野花，追慕过大树小草，连一棵枯木、死去的木头都会让人流连。帮我和它合个影嘛，坐在这儿吧，这个位置已经被好多人坐过了。也许很多人在其中看到了时间的无情，看到了生命的浩瀚。其实，在大自然里，无论生死枯荣，每一幕都是真诚的、美的，而我们在本能里都是认可的和欣赏的。哇，这猪好友好啊！你看，一点都不怕人，和谐相处的猪。那你跟我走吧，我们一起去看树好吗？走 ，Go！ 虽然路途很远，但一路的风景一直在变换着：阔叶森林、高山草甸、针叶森林，地下皑皑的龙胆，垂挂在树上珠帘般的松萝，黑色果实的冷杉。但那么多高山植物当中，我最佩服的就是杜鹃，最不畏惧高山的也是杜鹃。你看，山越高，天越冷，风越大，为了生存，它就一点点弯下腰，那是它和逆境抗衡的生命表达，塑造了摄人心魄的姿态。你看，那个就是黑海了，看到没有？好美吧？接下来可能还要走1个半小时，才可能见到那棵树。来，往下。后来，哈巴雪山管护所的所长何耀老师告诉我们，其实眼前的这片湖泊，准确来说不能叫做黑海，应该叫做湾海。黑海并不在这里，但大家会这么叫，应该也是因为它深邃泛着黑光吧。但不管它叫什么名字，真的是这一湾水，让疲惫的我一下子平静了。这种干净、纯然、不沾染一丝杂质的景致，好像一下子消解了我所有的杂念。我终于见到了，我设想过见到他的各种心情，但没想到此时此刻我竟然如此平静。我沉默了，沉默如雪山之巅，湾海之心。它的孤独而绚烂，让我感受到了一个倔强的存在，一个不需要讨好、任性的存在。啊！原来走近看更美，你看，好独立呀！走，哇，真的很漂亮啊！吼一吼，喂，快点下雨啊！呸！
哇，真的呼风唤雨啊！这是我喊的原因吗？天哪！你看，近看是不是更好看？它的叶子不是那种纯红的，是由绿色然后黄色慢慢变红，其实果子更好看。它的中文名叫绣毛西南花楸，是西南花楸的一个变种。花楸大家应该很熟悉，在东北经常会见到行道树，在秋冬的时候，它的叶子就会变红，然后果子也会变红，是观叶观果非常好的一种树种。而这种花楸呢，它只生活在滇藏，也就是云南和西藏，海拔要在3000以上，是一种高海拔的花楸，非常的厉害，耐高寒，耐贫瘠。我真的把雨给换来了，这个黑海。据说你对着它喊，就可以把对面的云雨换来。你看，已经下起了绵绵的细雨。我不知道它几岁了，但是这个树干真的很有力，很苍劲。不知道它在这里守候了多少年，它一直在这里。每天有那么多人来看它，仅仅是看它的色彩、形态。虽然呢确实是天造的美，但我想更多人看到的是一种对生命的肯定，对自我的肯定。那是每一个人都希望能做到的。今生不行，那就来世。就像这棵树，你不知道它用了多少个轮回和坚守，才换来了此时此刻与雪山湖泊的交相辉映。一路上我见到了好多人，他们都是为了这棵树而来的。虽然路途遥远艰辛，但他们目标明确，坚持不懈。他们为达成而欣喜，为战胜困难、挑战成功而增强了信心。原来这一棵树带来的不仅仅是美丽，这一棵需要在3000米以上海拔徒步4到5个小时才能看到的树，带来的是一种力量，一种不断向内燃烧，烧尽与这个世界所有的隔阂后，闪烁天地间的力量。